但千万不要打开哈。再用螺丝起子把这个螺丝拿起来，这个轻轻往后拉，转过来，有一个白色的地方用手压着，再拿小螺丝，里面有一个插销，往右边的方向推，它会敲一声就打开了。打开的话，把这个零件有四字的地方朝闪的方向，再装回去就可以了。装回去好，依然往用力一压就完成了。再把螺丝锁回去就可以了。